今天补冷冻菠菜100克好了，这个可以微波就好了，很方便。大家准备好要吃东西了，现在开始开启小猫模式，抢我的餐桌，占领我的餐桌。这只也在旁边等，还在做记录。大家好，我是 Jacky。那今天是2026年3月12号的凌晨2点39分。那我大概是在1小时20分前量的血糖，那也就是说在1点19分，凌晨1点19分的时候量血糖。那断食20小时47分，那时候血糖是85，那现在大概已经断了，现在2点断1小时，现在大概已经断了22小时多了吧。那我的体重变到 109.8， 那比昨天降了 0.7 公斤。然后其他参数我因为方便让 AI 去读取啊，我直接放图片，那等一下后面会跟大家介绍图片。然后再来就是我的血压，那蛮正常，都在115、68，心跳在68和115、72。那我们看一下 AI 是怎么分析的。好，那 AI 它就把参数读进来了。它体重有下降 0.7， 它没有去提。那它写 BMI 下降 0.2 啦，然后那个体脂也下降，然后肌肉量也下降0.4，就 0.7 公斤里面有 0.4 肌肉量，然后内脏脂肪也不错，也下降1了，变15。然后血压也蛮正常的。然后他就去整理6天的变化。那总共这6天体重降 0.4 啦，然后那个内脏脂肪降1，那肌肉也下降，他是说可能是水分，那血糖也蛮正常的。那血糖因为我是有断满20小时，它中间好像真没有吃到碳水。对，那今天就是跌破110啦，下降 0.7 啦，这就是。然后他说主要就是肝糖消耗水排出嘛，然后脂肪量就是 0.3， 约 0.3 公斤。脂肪他有帮我算脂肪 34.3， 脂肪降了 0.3 公斤。然后血糖他说85蛮稳定的，那整体看起来还可以。对，好，那这就是我今天那个餐前的就是血糖、血压和体重数据讨论。那等一下再看体重。好，这个是我那个体重的数据。那体重是在2026年3月12号凌晨1点25分量的。那体重是变成 109.8， 那相较于昨天3月11号1点58分，凌晨1点58分量是 110.5 嘛。那今天是下降了 0.7， 那就是它有体脂率下降 0.1 嘛， BMI 下降 0.2， 那我肌肉量也下降 0.4， 代谢率也下降了。然后那个内脏脂肪等于它其实就相当于脂肪肝吧，我是这样看，降到15。那我的心率本来都在100多啦，现在降到95，那好像整体看来都有下降。好啊，那现在我等一下就准备吃的。今天吃的第一餐就是肯德基的花生龙岩花生卡拉鸡腿堡，那么大一个，好大一个，比猫的头还要大，2个吧。然后有2个，等一下还有东西要吃。小猫在旁边看。
给他们不能吃这个，等一下我有肉片给他们吃，2个。好，然后等一下会先拿去微波，然后微波好，等一下再看一下分量。这个就是今天的第一餐，花生龙眼卡拉鸡腿堡。然后他们可能不能吃啊，不然你给他们一点点鸡肉就好了，那不能辣。花生卡拉龙眼鸡腿堡，然后2个165，原价1个要130，还在偷玩。然后它里面有卡拉鸡腿，然后有花生酱，然后还有薯饼，一直想要吃。我先给他们吃一点。好，观众先吃，好，再给猫吃，然后给猫吃。这是花生，第2个花生熔岩起司鸡排堡，然后还有薯饼，然后有那个卡拉鸡腿肉吧。好，这样，这第一个吃完了。生龙岩，小猫一直在抢。你怎么要偷吃？你们可以偷吃。你们，你很皮哦，你怎么那么皮？你怎么那么皮？好，大家好。然后等下一样是喝一个那个碳水14.5克的养乐多，然后还有2片乳酪片，碳水是2克，然后还有一个那个白汤火锅的料，然后还有咸水鸡的料，然后白猫在旁边咕噜咕噜一直想吃，小黑猫也跑出来了，跑出来刷存在感。好，那这次我白汤火锅，哎呀，打架了，要打架了啊！你没事吧？好，没事，他等一下会上来。然后白汤火锅它主要就有这个，等一下我看一下，它主要就有这个叫黄金竹，然后这个德式烟熏香肠，然后还有冻豆腐，然后这是北海贝，然后这个是鱼豆腐，然后肉片就牛肉片很多嘛，然后它还有一个那个鱼子鱼蛋，我等一下再给大家看，因为找不到。然后高丽菜嘛，然后那个莴苣，也就是大陆 A 菜，然后还有那个花椰菜，对，这样就一大碗。然后这个咸水鸡就是有茭白笋，然后还有去骨的半只鸡，这整碗，这500毫升的，对，这整碗，这个整碗500毫升，对，哎，小白猫来了。好，那就等一下要准备开吃啦。然后我等一下会把一些倒进去吃。好，然后我把那个咸水鸡和茭白笋倒进来，还有半鸡倒进来变那么大碗。然后酱料，它其实就是辣椒和酱油吧，然后特调一个酱，然后再加蒜蓉，然后这样就很够了。然后鸡肉那么多，然后和白汤火锅一起，都是白汤，超美味。然后2只小猫现在都等不及了。好，然后它这个肉都很有嚼劲，然后先把盐洗掉。好，观众先吃。好，那再来我等一下先去盐喂小猫。等一下。换小猫。
小黑猫太凶。直接快喂小白猫。去演一大块。小白猫嘞？好的。去演小黑猫。再一样去演小黑猫。哎呀，好凶啊！好凶啊！换小白猫。再换这个去咸的牛肉。哎呀。然后这边还有，小白猫。好，再来就是找到鱼子鱼蛋了。鱼子鱼蛋是长这样，里面是这样。好，吃完，开始玩毛。这只回窝了。开始在理毛了，吃饱了。好，就是我们看我们今天吃的吧。2026年3月12日凌晨3点10分。好，先吃花生卡拉鸡腿堡。里面有花生酱、起司薯饼、卡拉鸡腿肉、生菜，然后吃2个，下面都有写价格，6.5然后养乐多14.5克，螺肉片2个。再来就是白汤、牛肉片、莴苣、花椰菜、高丽菜、北海贝、黄金竹、鱼子鱼蛋、德式烟熏肠、冻豆腐、北海贝，然后酱料，然后还有吃一个半鸡和小白笋。今天就没吃香蕉，因为我忘记买，然后主要是补钾，然后忘了买。那我们来看一下 AI 怎么分析。后面有吃一些甘酸镁200毫克、柠檬酸钙400毫克和鱼油，然后 AI 就把它分析出来。然后碳水大概在140到160，所以也还好啦，碳水也算还好。蛋白质有达标，脂肪还可以，热量有点高啦，就今天吃了2个汉堡，主要淀粉就这2个汉堡，然后钾也够了，然后钠也够，钠超标了，因为喝很多水，然后钙也达标，镁也达标，碘也达标，锌也达标。目前它就是都达标了。所以明天可能会重0.5公斤，可是今天已经降0.7了。好吧，那今天就讨论到这边。然后觉得
不错的就帮我追踪点赞，然后分享，帮我按小铃铛哦，谢谢大家。